夜晚的曙光。我们现在是清晨，听到大海的声音。日出，黄6:37的样子。哦，今仔日可能有粒高，没有日出。看可能那时候看不到。嗯。这里是老梅，到春天的时候，那个绿藻会长出来，漫在这个石草上面。
这里写的老梅呀、老梅国小，不错，这不错。全台唯一绿石草石门老梅。春季限定绿地枣。嗯。